急急忙忙去修一个电路故障。电脑有时候打不开，空调开一会儿自己停机，而且有时候还烧灯。这路就是它的空调。空调的然后空调在哪儿啊？空调在那个房间。去看看啊。从配电箱单独拉了4平方的线到房间给空调，空调却运行不起来，开一会儿自己就停机。去他们办公室看一下。你要朝上面那个操作就行了。空调正常啊？现在正常的。你这是从哪接的呀？这是普通操作接的。你专用空调线倒反而带不起来。现在空调运行正常，是因为插在普通插座上，就是和电脑一起的这些插座，而单独拉过来这一路线，空调线，这个它自己的插座插上却运行不了，所以很奇怪，请了不少师傅过来看，都说搞不懂。那我得测一下它的电压，灵活电压，超过了250伏，这么高吗？那也就是说电压高了，而空调自己保护了。那为啥电压会升高呢？而空调为什么接在这个插座上就好使呢？测一下这个插座的电压，看看220正常，这个插座电压正常，所以就好使，是这个样吗？空调的电压不正常，我要去配电箱测一下。打开这个配电箱看一下。一开始因为空调不好，师傅来了3遍，就这个。那就在这个地方测一下空调线路的电压，很明显超过了250伏，太高了。这一路灵活，电压正常220，这一路200伏多一点，才210伏，很明显不正常。这就很有意思了。这3相电压，这个两两之间400伏，3相电压还是可以的。3相电压两两之间还是可以的。对地呢？对地你一个给我怼着对地，地线接地了吗？这里才对地，这行，3相对地都正常呀。3相对地电压一样，也就是零线出了问题。220对地，220，3相对地正常。然后，哎呦，零线带电，你这一期的上一集在哪呀？上期我去拿钥匙去。到上集去看，零线居然带电呢。测一下零地电压，怼到那个上面，怼到地线。零地电压，哟吼，零地电压，测的零地电压40伏，它这个电路是有问题的。还有一种现象就是测量零线的电压，它是变化的，一会高一会低。这种现象是零线虚接了吗？就是主零线虚接了吗？主零线虚接会造成一项火线对零的电压变高，然后下面这些220的电路电压会有的超过220，有的电压过高，有的电压过低，会烧坏电器。所以得去上一集找一下这个主零线，它这个不是漏电，如果漏电的话，地线会带电。所以我怀疑还是零线不好。但是零线这个电压始终是在几十伏之内，这个得找进了这个主线的上一级去哪了呢？他们说这个主线是往地下走的，后来又改过线路，而他们这一层的电表是看这一个，在这里有一块电表，而从电表下来的主线去了楼下，所以还得协调楼下。他们说楼下没有人，进不了门，关键是一会儿还可能得停电，这个我就说了不算，这个得他们点头，活我干，所以我得等的花都谢了。终于协调好了，门也开了，去看一下楼下是有配电箱的。
射了吧？那接的吧？哦，零线在这里都不行，零线在这里都不行。你这查不出来，我查。哦，对，这个零线都带电，一会高一会低。咱们正好有问题啊，不是这里有问题。那还得往上挖。对，这9.2路，还得往上。我估计9.2路。它这个主线从哪来的？这么粗？它是从上面的电表下来2路。下2路一进一回嘛？啊，不是，没有一进一回。一进一回啊。下来2路，一路进这来了。这不是进电表吗？这进那个。啊，进电表了。啊，进电表又给它归到2路去了。没有，这一路是这个出的是这个。那按地那上哪去了？那是上这来了。那是2楼，就是说下边。这应该是2楼的。对。是2楼的，但是2楼的零线它没接到2楼，你看了吗？它接这来了，接到不知道接谁家去了。它这个2楼的零线应该是这个2楼，这是2楼的零线，灰色的。是吧？2楼的零线是带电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主零线出现了问题，而从上面下来这一个零线没出现问题。如果说它2楼用的是这个电缆线的火线，那么它零线，这个2楼的零线，它用的人家的零线，它零线有问题了。所以说你要修它这一路拉掉以后，把这个零线挪出来和它接在一起，这个还是有问题的。那相变能出问题了？相变那边可能出问题了。主要的那就不用管它了，咱把2楼保证没电活了，是吧？不用管它了，就把我通知他们断电吧，我通知他们断。通知他们断电，把这个零线取出来接这上边。就解决问题就解决了。这样你说。现在就是说，你用的零线、火线都是从上面下来的。跟那没关系吧？他们走的是这一个，他们的零线都是带电的，你不信你看。但是人家这一家电路从来没出现过问题，都运行很正常。同样是零线带电，为什么他们家都正常呢？可能这就是2楼的。就是了，你们那个线。这个没接，这一路是接这来的，这里没用，它上面都没接。上面都没接。假如说这一路就是咱们看那个2楼的，就是没问题，没问题吧？这直接那行了，就是把这个零线摘出来，接着上边，接他自己的零线。结果在断电的过程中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所有的闸拉了以后，零线不带电了。好了。你看吧，你这活不给人使。拉了以后它就不带电了。说明上边不好。拉了以后全都不带电了。你一路往上送。你一路往上送吧。送电。楼上的分闸一路往上送，电压出现了。有电了，开始有电。再送。再送。好，这一路的，把这一路拉了，把其他路再送。也不行，再拉下来，把上面一拉，全都没，这就好了。这2路不是一个变压器，这2路线，就是这一路线，跟这一路线不是一个变压器，不是一个变压器，但是它零线压一块了。这样会烧东西啊。你看看，我就多了一句嘴，多问了一句，这2路线是不是一个变压器？结果他们说这是后来走的另一个变压器。那这样就把这一个零线接到他自己的零线上，
有自己的零线不用，用人家的零线不烧东西才怪。像这种情况，他接人家的零线不是接零线，相当于接地了。接地当然电压不稳，会烧东西的。这样我把他自己的零线接起来就好了。这样接完以后再测量电压，很正常。送上电，零线也不带电了，空调插上电也运行正常了。前面这个故障现象用这两个图来分析一下，您看对不对？这是两台变压器，都是出来3根火线一个零线，供这些3项设备或者是220的电器使用。然后你看这个地方是啥？这个是接地，变压器的中心点它会打入一个接地体，打入大地，这叫工作接地。工作接地引出来一个地线，引出来一个零线，都是接在一起的。这是地线，这是零线。出问题的那一家就相当于它的零线过来了，但是没接，没有往他自己电路上接，而他自己的零线接哪去了？他自己的零线接别人的变压器的零线上去了，接这来了，是不是接过来了？接过来以后，他用别人家的零线，是用他的零线吗？其实是不是的。您像可以这么理解，一个火线通过回路回到零线，这个零线要回到变压器的中心点，结果它没接，回不去，它回到别人家的中心点零线，回到别人家的主零线，接到别人家的主零排，因为这也有接地，这也有接地，这个大地是导通的，它是个导体，它是导通的，所以它自己的零线就通过这个零排，通过大地往回走，回到它自己的中心点，这样形成一个回路。所以说就相当于它没有接零，它直接接了一个地。这个接地不是这个接地，不是他们自己的接地，这个接地跟这个接地之间虽然是导通的，但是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您用人家的接地回去，通过大地回去是不行的，是电压是不稳的，会烧电器的。所以说给它直接接通了，给它这个地方断开了，你别接人家的零排了，人家不让你用，你自己接自己的零排。所以说这个系统就正常了，这个也正常了。好了，这种故障现象还是比较少见的，我不知道我分析的对不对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